时间的长短是因人、因病、因时、因穴道而定。那主要是从气是不是能够得气而定，因人而异。我想这个大家应该都可以理解哈。那跟针灸的仪技是很接近的哈。那因病而异，因时而异啊。那因穴而异。那留针时间多久是最恰当的呢？一般通行有两种说法。第一种，在《灵枢·五十营篇》来说，是应该是28分48秒，换句话说，大概是30分钟，是最佳的状况。因为我们的气血循环28脉能够循环一趟的话，一周一升的话是28分48秒，28分48秒。所以这是《灵枢·五十营》里面的记载。那《灵枢·营卫生卫篇》的话，所记载的部分的话，也是28分48秒啊。所以以28分48秒为现在目前最佳的时间，但是你要去计算几秒，那是很困难的。好，所以大概是30分钟为原则，好不好？所以留针的时间尽可能是以30分钟为主，注意主次跟先后。如果董老师他在要扎针的时候，如果要扎3针导马针的时候，通常先针中间的一针，再扎上面的一针，之后再扎下面的一针，明白吗？好，这是一个针灸的次序。那据研究啊，先针一针于穴道上面，再扎他处的穴道的时候，则这个气会往先前扎的穴道上面走，也就是一般所谓的牵引针法。就是杨老师所谓的牵引针法，就是如坐骨神经痛的话，属于太阳经的坐骨神经痛。太阳经的坐骨神经痛就经过尾中的这一条，先针灵骨大白为主针，次用束骨来牵引。这样的话，前2针的作用会被束骨所自然牵引，也可能束骨会被前2针牵引，而可能在中间的痛点较位处，也就是屁股的环跳穴附近，这个地方可以达到很好的治疗效果。所以应该先针治疗针，后针牵引针。所以这是针的次序，明白吗？那古法的就是董氏奇穴遵古法里面，先针无病为之主，后针有病为之应。右边有病则先针无病的左边，左上有病则针先扎右下，右上有病先针左下。所以其实也就是先治疗针之后再扎牵引针。好几个症状一起呈现的时候，则先针主症，后针次要症。多经的穴道一起使用的时候，应注意其是不是有互相克的现象。如果土经的穴道跟水经的穴道要在一起使用的时候，有可能土会克水，所以要先针土经的穴道，再针水经的穴道。捻针的时候要先捻土经的穴道，再捻水经的穴道，这是先后的扎针的次序。这是接下来要谈董氏奇穴，它是很注重五行跟脏象学说的应用。那在董氏奇穴是很注重五行的调和跟脏象的应用。那这个是比如说水经穴，水经就是这个地方，水经跟水通这个位置，水经穴它就有金水相通的意思，所以治疗肺有肃降、肾不受纳、肾不纳气引起的咳嗽、气喘、打嗝、
还有腹胀、呕吐、肝火烂等之气，非常有效。哦，这个是属于那个整个注重这个整个五行跟五行脏象学说是相应的。而司马三穴刚刚有提到了，司马三治疗肺部的疾病，因为肺主气又主皮肤，所以它可以治疗鼻炎。刚刚我讲过敏性鼻炎吗？就是司马三穴，司马一上中下三穴。牛皮癣，刚不是有人问牛皮癣吗？是不是？哦，所以这个部分司马三穴就可以治疗牛皮癣、青春痘都有特效，对于各类的皮肤病也是有特效的。所以我就不针对某一种疾病立即回答，因为往后读下去是不是也会讲到，是不是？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大家用心听，就会听到要听的东西哈。另外，通过五行相生克可以治疗结膜炎。刚不是有人提到结膜炎吗？甲状腺肿是，因为光司马穴它也可以使火不克金，治甲状腺肿是可以使金不会自木，亦有着效。所以天黄、明黄、岐黄三个穴道上三黄可以治疗肝硬化、肝炎，也可以治疗头昏眼花。那通关通三通边能治疗心脏疾病、风湿性心脏病，也可以治疗膝盖痛、下肢浮肿。通肾、通胃、通肺能治疗肾脏的疾病、全身浮肿、四肢浮肿，也能够治疗口干跟喉痛、喉咙疼痛。肾关穴可以是补肾的要穴，对于肾亏引起的坐骨神经痛、肩痛、背痛、头痛、腰酸都是很有效的。这就是运用五行的相生相克的原理来达到治疗的效果。还有木火穴，木火穴在哪里？在中指的最尾端的最末端的一个穴道，那个横纹头，这个地方一扎，是从大拇指这一侧扎到往小指的这一侧往那边一扎。这个扎在讲到土水穴的时候会讲到这个穴道，我现在只概述的先提。这个地方治疗中风特级要穴土水穴哈。那因为它可以疏肝祛风，所以又可以清火温阳。所以治疗半身不遂的一个很好的穴道，这是通过脏象学说来应用的。所以在以咳喘来说，咳嗽跟气喘，其实《内经》里面有讲到一句话：所有哪一个疾病五脏都有关系的，五脏令人咳。五脏皆令人咳，有没有这句话？五脏都会令人咳嗽，所以有些是因为肾的原因造成咳嗽，有些是肺的原因、脾胃的原因、肝的原因都有可能，肝胆的原因都有可能让人咳嗽，知道吗？不是所有的咳嗽都用肺系的杏苏散一种方式来治病，知道吗？五脏都可能令人咳嗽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发作的时候以治肺为主，平时的时候治肾为主。所以常常蒸水晶配曲苓、三四，就是天市、地市、人市，平时在蒸下三黄这一列的治疗案例是非常非常多。所以这个有急则治其标，缓则治其病。治其本的这种应用五行相生相克而来配合的一种配穴方法。第二个部分，董氏奇穴很注重脾胃学说，李东垣的脾胃学说，董老师深